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0年的9月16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77篇，列王记下卷第2章第1节到18节。马可福音11章20节到25节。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心内无妖异。或者是讲心内无妖异，也是讲要讲有信心，其实这是另外一种的讲法啦吼。心内无妖异的人，伊就是相信的人；伊若妖异，就是基本上伊是无相信的人。讲到即个主题，牧师就爱摕即个彼得行伫水面的即项记载来讲吼。这是足适当的一个譬如吼。另外，佫有一个类似的，就是文道伫船顶拄着大风涌的代志吼。即两个是真相共的吼。我大概分做3点来分析即两段经文内底共同点。第一个就是讲着住伫咱的身躯边啦吼，有一首儿童诗歌叫做《有主在我船上，我就不怕风浪》吼。真正的吗？耶稣基督的门徒因会惊呢？当风涌咧大吹的时阵，还是讲咱讲风涌咧大吹，若亲像人拄着大困难的时阵，耶稣基督事实上伫门徒的身躯边啊，因有住伫因的身躯边啊，但是因却惊吓，真大的惊吓，搁伫遐安尼吼，叽叫嗨嗨惨，甚至我讲要死啊！第二个角度就是讲因的嗨嗨惨啦吼。当咱拄着困难的时阵，咱拄着灾难的时阵，咱拄着死亡的攻击的时阵，也是讲一个忽然间来的危机的时阵，咱最常的反应，就是安尼嗨嗨惨啊，叽叫啊，安尼吼。伫咧渡过红海的进前的即个以色列人。因看到迄个水真涌的红海，甲后壁迄个风披雪安尼迎甲规个迄种埃及的陆军的战甲来的时阵，因伫遐大声喊求，是啊责备摩西甲上帝。基督徒应该安尼嘛？这毋是一个有信心的人的作为啊！亲像彼得共款，伫船顶的门徒因嘛是共款。出埃及的以色列人，因无看到火条、云条，就是上帝的保守。因只有看到迄个大涌的红海，风披雪满一堆冰。彼得只有看见风涌，却无看到耶稣。门徒去互忽然间来的大风涌着惊，只有看到耶稣伫困，但是因无看到耶稣甲因三个伫地。第三个角度是小信的人，当耶稣醒起来时，甲门徒讲：恁遮小信的人，恁心内妖异。咱有住伫咱的身躯边，咱却犹原会惊吓。今日的经文列王下卷第2章的记载着以利亚去互上帝要接去的迄天的代志。伫这个所在，咱会当用一个真现代式的这个形容词来形容以利亚的学生以利沙，就是淡定。咱看经文的记载，无论有拄着一群对伯特利来的先知，还是对耶利哥来的先知，拢咧甲伊讲：你敢知影恁老师安怎？结果伊拢是安尼真稳定来回答讲：我知，但是咱即马袂当讲这。伊甚至还阁甲以利亚做伙来渡过约旦河。照圣经记载的地点，伫耶利哥伫即个伯特利即个所在，要经过约旦河，
是已经真接近即个死海，照讲这是即个河的跨度上宽的一个所在。咱看见因游园伫遐来经过即个约旦河，因这爱有一个有信心的功课伫即个所在。以利亚拍河水进前，即个约旦河其实是满满的水，因必须爱有信心，心内无惊吓，无犹豫。安尼讲，伊真淡定啦吼。但是另外迄军队因50个人，迄个先知就无遮尔啊淡定啦吼。因看无着以利亚了后，就敢若迄狗兄弟安尼吼，一直踅一直踅安尼吼，一直想要去找以利亚。圣经记载讲，以利沙真稳，甲因讲毋免去找，但是因犹原袂听。这是有信心甲无信心的表现啦吼。以利沙非常明白，以利亚甲伊所代表迄个上帝将能力、将责任已经交代互伊啊。亲像马可福音11章，耶稣基督嘛甲门徒安尼讲，耶稣因讲，恁着信上帝。我实在甲恁讲，既若甲即个山讲散去，迄日海呢，心内无犹豫，独独信伊所讲的的确正，就要甲伊正。所以我甲恁讲，既若恁所祈祷来求的，着信是已经得到，就要甲恁正。既若恁徛伫祈祷的时，想到有人得罪你什么，就着赦免伊，互恁伫天里的爸赦免恁的过失。伫咱咧面对疫情的时阵，咱需要心内无犹豫。咱若是对上帝的旨意无犹豫，跟对上帝的旨意，咱搁爱伫生活中间来活出迄种顺服、配合政府的防疫的命令来执行。前无偌久，台湾有一个真有钱的学校私立学校的创办者，伊超过伊甲手机放伫因兜，去外口咧落雪，这毋是信心的作为啦吼。所以，咱若准会通顺服的时阵，咱才会当伫即个疫情的抗疫的战争顶悬来做伙得胜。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0年的9月16号。我们今天的经文是诗篇77篇，列王记下2章第1节到第18节，马可福音第11章20到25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心里不疑惑。我们或说心里不疑惑，或说是有信心心里不疑惑其实是另外一种说法了哈。疑惑的人就是说他不是相信的人，那相信的人心里就不应该有疑惑真的这样的主题，牧师很喜欢拿那个圣经里面的彼得也要走水面上这个圣经的记载来比喻，这是非常适合的一个比喻。另外一处的经文跟这个非常类似，就是门徒们在船上面遇到大风浪的事情。我把这两个大概浓缩成3个重点来一起分享。第一个是经文的记载都是主在身旁主在我们身旁。有一首这个儿童诗歌它是这样写的，说有主在我船上，我就不怕风浪。但是真的吗？耶稣基督的门徒害怕了。当风浪突然间大起来的时候，或是说我们说遇到困难的时候，那个时候其实耶稣基督在他们身旁，可是他们大叫了。虽然他们有主在身旁，可是他们看到的是一个睡觉的耶稣，他们惊惶失措，他们失声尖叫，
甚至喊说要死了啦。那第二个角度就是我们来看他们为什么惊慌失措。当我们遇到困难、灾难、死亡的威胁，甚至突来的一个事情的时候，我们非常容易就有的反应就是惊慌失措。我们回头看看最近在读的经文，渡过红海之前的以色列人，他们看见前面的滔滔红海，又看到后面有追兵，他们并不是非常稳的，他们却是自然的惊慌失措，那么失声尖叫。基督徒是应该这样的吗？其实这不是一个有信心的人所做的事情啊。就如同彼得一样，如同船上的门徒们一样，出埃及的以色列人没有看到那个火柱、云柱，有上帝的保守同在，他们的眼睛竟然只有看到滔滔的红海，还有尘土飞扬的那些战车的追兵。彼得呢，只看到风浪，因此他沉下去了，他没有定睛看耶稣。门徒被那种突起的大风吓到了，他们只看到耶稣在睡觉，没有看到耶稣在身旁。小信的人，这是第三个。当耶稣醒来的时候，跟门徒说：“你们这些小信的人，你们心里疑惑吧？你们心里疑惑，所以没有信心。”今天的经文，列王记下第2章的经文告诉我们，以利亚要被上帝接走之前升天的事情。在此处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形容或是一个记载，我们可以用现代人很常说的淡定这2个字来形容以利沙的信心。他们在途中遇到无论是从伯特利来的先知们，或是从耶利哥来的先知们，对他们所说的话都不影响他，他总是淡定的回答说：“是的，我知道，现在不是适合谈论的时机。”他甚至还跟以利亚一起渡过了约旦河。如果我们根据圣经的记载，那个地点，这个伯特利、耶利哥，然后要过这个约旦河，那一段已经非常接近死海了。那这一个接近死海，我们知道就不再流了哈，所以这个河道是宽的。在以利亚还没有击打这个水的时候，那个河水还是川流的。他们想要踏进去，一个川流的水在打了之后就变成干地。这要有信心呢，跟过红海一样，跟约书亚他们过约旦河的情况都一样的。反观我们看到那一群50位先知跟随的他们，就没有那么淡定了。当耶和华上帝接走了这个以利亚之后，他们看不到以利亚，只看到以利沙，他们就像是热锅上的蚂蚁，在那边团转完全不听以利沙的劝告，说不需要急，不要去找，他们到处去找。以利沙非常清楚明白上帝，这个以利亚所代表的上帝已经将能力跟呼召交给了他。那如同马可福音第11章，耶稣基督也这样子的跟门徒说，耶稣回答他们，对上帝要有信心。我郑重的告诉你们，你们若对这座山说起来，投到海里去，只要心里不疑惑，确信所说的一定实现，这件事情就会为你们实现。所以我要告诉你们，你们祷告无论求什么，相信就得着了，就会得到你们所求的。你们站着祷告的时候，先要饶恕得罪你们的人，
这样你们的天父也会饶恕你们的过错。在面对疫情的时候，我们需要的不只是不疑惑，我们不只是要跟随上帝的旨意，更要在我们的生活当中要活出那种顺服，愿意配合政府的防疫政策的执行。前不久，台湾有一位非常有钱的私立学校的创办者，他回到台湾之后需要居家隔离14天，结果他把手机故意放在家里，然后出去外面闲晃好几次啊，这个不是信心的行为啊，信心的行为也有顺服的成分，我们之前说过的。我们能够这样做的时候，我们才能够跟着上帝，跟着政府一起来抵抗疫情的战争，在这个上面我们才能够一起来得胜。